吃鸡小技巧永远不嫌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番茄。众所周知，在吃鸡里武器配件的种类非常多，基本上每个配件都有独特的作用，可以给武器带来比较正面的提升效果。可是却有些武器配件根本没用。下面要说的就是非常鸡肋的三个武器配件，它让武器威力变低，只有萌新才会捡。嘿，小伙伴，关注我，在30秒内你会收到战神领名度，不信的话你就试试。一、二倍镜。在吃鸡里，二倍镜实际上并不是放大了两倍，而是 1.8 倍。我们最常用到的基础镜会放大一倍，在端游里丙烯之后还能放大到 1.5 倍。从这个数据来看，二倍镜给玩家们带来的放大倍数收益并不高，更何况二倍镜还非常挡视野，开镜也比较慢，用它完全不如用基础镜。二、轻型握把。可能不少玩家对它的属性都不太熟悉，实际上它是个非常坑的武器配件，因为它的属性是减少 30% 的画面抖动以及些许的后坐力回复时间，然而却会增加垂直后坐力，意思就是装上它之后武器后坐力会变得更大，相比于其他握把的各种属性实在显得太过鸡肋。三、鸭嘴枪口。在之前，鸭嘴枪口的作用便是增加霰弹枪子弹的水平扩散，让霰弹枪无法一枪打死敌人，因此遭到了不少玩家的吐槽，以至于后来将它改成了增加霰弹枪的垂直扩散。而这个功能又显得太过鸡肋，因为装上它之后玩家必须精准打中敌人才能增加伤害，可是即使不装它，打中了敌人也能直接秒杀。视频最后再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觉得还有哪些武器配件比较没用呢？